谢谢主席。主席，我们是请署长。好，那沈署长，沈署长。王委员你好。哎，署长好。署长，我先问你一个时事的问题啊、哦，是，就是那个高屏溪、高雄最近这个水质哦，其实异常，但是呢，光是高屏溪哦。他1月29号今年呢、哦、1月29就有一次青岛废弃物的事件，3月7号又出现水是酸味的这个事情，4月27号现在是原因不明，到底跟高屏溪本身是不是遭到污染有没有关系？就你们现在环保署掌握的情况到底怎么样？查不出来查到几天了？显然是受到污染哈，显然受到污染嘛哈，是被恶意倾倒啊，这些应该有关系，还是跟恶意倾倒有关？偷倒乱倒啊，这那这个问题怎么办呢？一而再，再而三。其实我们现在有在整个布线布网哈，是跟检调单位一起在做这件事情，初步也有一些成果哈，我们后面会来公布它的结果。好，本席觉得这个跟民众的健康息息相关哦。你看一个水遭到污染之后，几万户瞬间停水，然后无水可用，这个其实是对民众影响还蛮大的。我希望将来这个整个环保署哦，在这个部分哦，对于这一种水流域的管理，他有没有任意去倾倒这种废弃物，其实是真的公权力要好好拿出来哦，是，就是好好去抓到，不要让这些人有任何侥幸的心态，因为我觉得影响这个民生用水其实非常的严重，是，好不好？是的。好，那接下来呢，本席要问的是这个今天呢，我们这个环保署的这个基金预算呢，我看到102年度哦，你们其中花了非常多的钱，9亿1092万7千元，占 26% 是在空气污染跟这个温室气体减量的这个部分，是占比应该算是蛮高的，是，那也就是说现在这应该是环保署很重要的业务，所以你们才花这么多钱，是这样对不对？是的、那本席呢就要问一下署长哦，就是说最近本席有看到一篇文章哦，这个他提到说有关于京都议定书，就是说京都议定书呢，他提到说现在啊京都议定书岌岌可危，他甚至还提到说呢有些国家纷纷退出不想加入了，我不晓得就署长您的了解，这样的一个论点有没有任何的事实根据？到底到目前为止，我知道2009年有183个国家通过了这个京都议定书哦，那目前为止到底是真的是下降了吗？还是是增加了？还是维持在原来的情况？是京都议定书到2012年就结束嘛，是，就是去年底结束，但是在去年跟前年的这个南非跟这个卡达的会议，其实已经形成了共识，就是会员国呢希望在2015啊的时候能够有一个新的协议出来，是说从2020之后应该希望有一个 binding 就是有约束力的一个这个目标哈能够定出来，那至于说从2012到2020之间的话，他们的共识就是说已经这些先进国家原来京都议定书继续去执行他们的这个部分的东西，也希望在2015的时候那个对于如何去能够去做这件事情呢有更明确的一个结论出来，所以国际上面大家对于减碳的这件事情有任何比较退缩的想法吗？大家不想执行了吗？不想一起去做了吗？在整个意愿上并没有退缩哈，只是在执行的方法跟如何去时间步骤方面，他们其实已经有了，但是内容方面是需要还要更细致的协商，来达成共识，是，所以现在都很积极的在做这件事情。好，那另外呢，我看到这篇文章他还提到说，台湾呢应该是卖碳权的国家，不是买碳权的国家。他自己在卖碳跟买碳可能他有自己主观的一些界定哦。这个署长你要不要好好的说明一下，我们究竟是卖碳权的国家还是买碳权的国家？台湾以现行我们二氧化碳的排碳的情况，我们有可能还是卖碳权的国家吗？不可能的啊，因为我们其实自己设的减碳目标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严峻的挑战，是，所以在这个挑战之下的话，其实呢能够当然能够在我们每一个排放源自己努力去减少啊，从节能或者是改变为再生能源等等方面去减少或者自身的调整呢、去做之外的话，其实最后还是没办法达到目标，它其实是要买碳的
啊。是。而国内如果有任何的在其他部门不是能够去减少而产生碳权的话，其实我们国内自己的这些减量义务者，他优先会在国内自己去买了啊。说卖到国外的话，其实呢，倒过来，我们从进的方面，应该是进收入、进买入了，而不是卖出的啊。因为从我们设定的减碳目标，我们在全世界来说占的比例也不低，占了1%的这个排碳量。所以我们的确是买碳权的国家嘛。买碳权的国家。OK， 好，这个一定要好好澄清哦。另外一个是，他提到这个整个碳交易制度快要玩完了。他说这个整个制度感觉是要崩溃的感觉哦。那我这边呢，其实有整理出一个哦，这个署长可以看这样的一张表哦，到底对不对哦？就是欧盟的话呢，他们其实在2020年他的减排哦，其实要达 20%。 那美国加州呢跟加拿大呢，他们2020是要减排 9%，中国大陆呢是要减排 40%-45%， 澳洲减排 5%， 然后韩国呢它是要减排 30%。 所以看起来有一些比较先进的国家，他们针对这个整个减碳的目标其实都还蛮明确的。那到底这几年在国际上面这个碳交易的状况是怎样？是每况愈下吗？就是说大家其实对这个部分是不看好的。确实碳的价格是降低的，是往下跑的哈。为什么降低？主要就是说哈，就是强制性的那个全球强制性的那个还没有起来啊。是。所以现在有交易的话，就是有一些区域性的啊，像加州或者像美国北部的东北九州。欧盟最多对不对？欧盟等等国家，它自己有内部或者一个区域性的这个减碳目标期程，有强制之后才会有交易，是一定要法规强制才会有交易。是啊，那因为京东运输结束之后，新的这个目标期程还没有起来，所以都还是大家都缓下来。对对，就缓下来了。那现在有的话都是区域性的，他们自己定的目标期程的那个部分的，那还在交易那交易的这个这样的情况下的话，他们可取得的这个碳权的来源多，所以价格就下降。所以这个制度会崩溃吗？会瓦解吗？还是现在只是一个暂时的？因为京都议定书到2012，现在法令还没有上来，所以大家还在呈现一种观望的状态。未来的趋势会怎么走？联合国在 COP 的这个气候纲要公约的第二国大会里面都非常确定，就是将来这样的一个市场机制必须继续维持下去，让它运转。是。那关键就是说，必须在看2015的时候定出一个很明确的目标期程，甚至有约束力了之后，它的市场自然就会上来。所以台湾呢？台湾我们上一次其实本来是要审温检法的，结果您只有报告，并没有进入到实质的审查。那台湾如果将来这个温检法没有办法往下推动的话，我们有关于这个减碳的目标有可能做得到吗？同样嘛，我们是不是也缺乏一个法令是相对有一个强制力，然后去往这个减碳的目标前进？是，一旦你有一个目标期程确定，而且有一个强制力的这个排放的限值下去的时候，其实就应该提供一个交易的机会，让它在最低成本下达到它同样的目标。是，其实所以那个是说让一个有被限给予义务的人呢，他在最低成本上完成同样的事情，所以这个交易机制啊，其实是应该存在的所以这样的一个修法也是重要的嘛？是的。对于台湾，我们要迈向其实是减碳，要跟国际上做比较的话，这是一个重要。我看其他国家，他们也会因应之前因应这个京都议定书，在国内通过一些必要的法令来配合嘛？是这样的，对不对？是的，而且几个法是互相平行、互补、共存的，是包括碳税。或者是总量管制跟排放交易，它都是共存的是这样才有工具嘛，才有可能达到这个目标嘛。好，那这个部分呢未来还是得要持续推动哦。另外一个呢，本席要问的是，刚刚其实江委员也很关心的这个有关于电动机车电池交换。我听到你在回答江委员的时候，你说有奖励的电池你现在要求他统一这个规格，是，但是如果没有在你奖励范围之内的呢？如果是业者自行去开发，他根本不要你的奖助，他自己就创造另外一套规格出来，那这个怎么办？因为我觉得将来如果你真的要好好去推动整个电动机车的话，那将来会跟加油的道理是一样的你不可能说像现在加油站你只能加台塑的油，你不能加中油的油，这个其实是不合理的。就是说这个部分为什么是要用奖励而不是用
强制规定的方式，这既然是一个政策，为什么不能明确一点？因为一个政策下去，它还有它的技术可行、财务可行以及这个营运模式的可行性啊。如果没有到了一个完全成熟，大部分人都认为说没有问题的时候，你的强制力是执行不下去的。那现在最困难是哪一个部分？所以你可以看到，大家对价格、对如何去营运，大家都还没有去真正上路的时候，其实很多的不确定因素。所以这些不确定因素要实际上路的一个相当成一个区域走的，大家看见了，也营运确实很顺利在走之后，大家认为确实可以行了，那时候采取强制。那时候也许我们提个法案到立法院这边来说，哎，什么情况下要强制？但是这样也有另外的风险了，就是大家投入的研发成本都下去了，你最后才要告诉他说，哎，不行哦，这个该要全部统一起来了。那这样子，他是不是之前的研发，他投入的心血？其实也就没有接轨。我是觉得如果是一个重要的政策，应该是一开始我们主管机关有一个很好的想法，该是有一些面向你要求它统一在一个规格的部分，这个应该就是要非常的明确，它其实就可以一开始在你这样的一个框框底下它好好去发展。是，你讲的没有错，这就是为什么初期是用奖励哈，就是研发它额外的成本哈，它有风险，我们政府下去一开始就奖励的时候就减少它的风险，是啊。那等到将来我们确定可以做的时候，我就要用强制，因为说不会有风险了哈。所以这个东西就是初期是用奖励的道理在这边。包括你看我们现在两个我补助的对象，我们经过竞争之后出来一个规格，另外一个规格它其实损失的比较多了，它就会损失了。是、所以你看它的风险，但是因为我有补助，它的损失就会相对比较少，但相对来它还是会有损失的。对，本席会觉得这个电动机车其实最近大家看到日月潭它已经有电动车，不是电动机车，它强调这个电动车租用然后可以油潭这样子，看起来其实是很不错的一个面向，这也是将来我们减碳一个很重要值得去推行的。但是我觉得在这一个推行的部分其实环保署这边应该要多听大家的意见，可能包括就是如果有些委员其实有很好的意见跟看法，应该是综合大家的一些意见跟看法，然后好好的去推动，你才可以让这个政策其实是达到最短期间达到一个最好的一个效益，好不好？是的。